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我的频道。首先非常感谢大家能在百忙之中观看我的视频。每天多吃一个鸡蛋真的会增加心脏病和癌症的死亡风险吗？事实真的是这样的吗？说起这鸡蛋呢，它在我们的日常生活当中也属于最常见的优质蛋白质，而且呢价格也是特别的平民低廉，而且呢几乎呢可以说是每家每户基本上都有吃鸡蛋的一个习惯。有一些人呢一天只吃一个鸡蛋，但也有少许的朋友呢一天都会吃上好几个鸡蛋。那么有多少人知道一天吃几个鸡蛋才更有益于健康呢？那么多吃一个鸡蛋会不会增加这心血管疾病和癌症的风险呢？其实呢在科学界跟先有鸡还是先有蛋一样引起多年争论热潮的话题，就是吃鸡蛋与得心脏病的关系。普通人呢都在争论不休，大部分的朋友呢都会觉得鸡蛋呢可是营养界的评价王者，可是呢也有人却说鸡蛋是化物，还会升高胆固醇。其实呢就连不同知名大学的科研人员呢也在神仙打架，一直呢都是对于这针对鸡蛋与心血管疾病癌症死亡率的研究结果也有大大的争议。每天多吃一个鸡蛋真的更容易得病吗？其实呢这鸡蛋呢在大家的眼中早已经是公认优质的蛋白质，那可是特别容易被人体吸收，一天吃两三个也没问题。但是如果您说每天多吃一个鸡蛋就会增加心脏病和癌症的死亡风险，那么这种说法您相信吗？其实呢关于这种说法它并非也不是空穴来风。经浙大生物系统工程与食品科学学院呢发表了一项研究，对于52万美国人进行了16年的跟踪调查，然后就在这时呢发现鸡蛋和胆固醇呢摄取与咸因死亡率、心血管疾病死亡率呢和癌症死亡率有明显的直接相关关系。所以该研究显示每日额外摄入300 mg 胆固醇就会导致咸因死亡率增加到 25%， 使于心血管疾病的风险呢只增加了 17%， 而癌症死亡风险呢也逐渐的增加到 30%。所以呢这区区300毫克的胆固醇，这个是一个鸡蛋的胆固醇值，所以呢可以理解为每天多吃一个鸡蛋那么就会增加心脏病和癌症的死亡风险。那么对于这个结论呢是怎么来的呢？研究人员认为鸡蛋蛋黄中含有比较多的胆固醇，而这些胆固醇呢也是特别容易蓄积在动脉血管内，所以呢也是特别容易导致这动脉粥样硬化，从而增加了心血管疾病的风险。特别是鸡蛋中的这个胆碱在体内呢会形成了三甲胺氧化物，这种物质呢会增加这血管疾病、癌症等疾病的死亡风险。所以如果说每天多吃一个鸡蛋会增加心脏病和癌症的死亡风险，那么每天吃多少个鸡蛋才是最佳的健康者呢？其实呢鸡蛋吃多了确实对健康不好，是呢如果适量吃那么对健康呢还是有一定的好处的。有不少的调查研究发表每天吃一个鸡蛋对血管健康特别的有利，完全可以降低中风的风险。某项长达8-9年的对于51万中国居民的跟踪研究发表，如果每天吃一个鸡蛋的话呢，那么可以使这输血性中风死亡率直接降低到 30%， 那么血性中风呢风险降低到 29%，
心血管死亡风险呢也降低了 25%。 其实呢，这也就说明了一天吃多少个鸡蛋最健康在于膳食。所以呢，视频看到这里，讲解到这边呢，相信大家都已经有明确的答案啦。那么视频看到这里啦，每一个视频呢制作都不容易，如果大家觉得我的视频对你有所帮助的话呢，不要忘记了用上您那发财的小手帮忙点上一颗漂亮的小爱心支持一下哦。您的每一个鼓励支持呢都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谢谢大家。其实这鸡蛋呢是一种蛋白质含量非常丰富的食物，一颗鸡蛋呢大约50克，那么里面就含有7克左右的蛋白质，一天2个鸡蛋可以补充相当于50克的鱼或者瘦肉的这些蛋白质。另外呢，由于这媳妇含有这软磷脂等多种维生素，以及钙、铁、磷等微量元素，都是具有良好的营养作用。因此呢，很多人认为鸡蛋就是高蛋白质食品，其实这是一种误解。另外，鸡蛋中的蛋白质成分与人体所需的蛋白质这含量呢是非常相似的，一旦进入体内就能够被人体迅速吸收以及利用，那是一种非常不错的滋补品。除此之外呢，那么鸡蛋中可是含有大量的这软磷脂、固体类醇、维生素、磷、铁、镁等等等等，这些呢都是人体健康所需要的必需品。吃鸡蛋呢可以补充能量，修护人体组织，促进新陈代谢，所以鸡蛋呢是可以吃的，不过每天我们尽量控制吃一个至两个，对于人的身体呢是最有好处的。不过在这里呢要提醒大家一点，鸡蛋呢也有可能变成毒鸡蛋，以下呢我就顺便来跟大家讲讲这3个鸡蛋呢绝对不能碰。鸡蛋是可以吃的，但是需要注意的是，并不是所有的鸡蛋都是健康的。生活中我们应该注意避免吃上这3种鸡蛋，以免对我们的人体健康造成不利的影响。第一点呢就是生鸡蛋。鸡蛋呢它本身是通过鸡的卵巢和泄殖腔生产的，所以在这过程中呢，鸡的卵巢和泄殖腔中就会存在一定的细菌，鸡蛋没有完全密封，可能会被大肠杆菌等细菌污染。如果您直接吃生鸡蛋的话，那很有可能会导致细菌感染，最终也会引发进食等症状。第二点呢就是散黄蛋。造成蛋黄扩散的原因有2种，一种是在运输过程中由于这强烈的冲击导致这蛋黄膜破裂，另外一种呢是由于储存时间过长，还会导致这鸡蛋出现一闪闪黄，导致这蛋黄呢在受到霉菌和细菌入侵后，蛋白质结构受到破坏。像这样的散黄蛋呢建议不要吃，不然呢都会直接给身体健康造成很大的危害。第三种就是死胎蛋。由于多种原因，鸡蛋在孵化过程中可能会受到这细菌还有寄生虫的污染，其他呢有一些因素可能是因为温度和湿度不达标而阻止这胚胎的发育，如果不及时进行消毒处理，就有可能导致这胚胎死亡和或者畸形等现象的出现，从而呢也会给养鸡专业带来巨大的损失。像这样的鸡蛋呢，我们一般都会称之为死胎蛋，它的营养成分呢会发生巨大的变化，甚至会生产大量的毒物质，如果误食了，那么就会导致食物中毒。好了，那么今天关于每天多吃一个蛋，那么会增加心脏病和癌症死亡的增加风险，对于这话题呢，不知道大家都了解记住了吗？如果大家觉得我的视频对你有所帮助的话呢，不要忘记了用上您那发财的小手帮我点个赞，加个关注，订阅我的频道，感谢大家的观看，那么咱们下个视频不见不散。